这绿色的，我们人体最粗的一条神经哈，就是这个坐骨神经。从这个我们看一下，从胯骨从肩椎这个洞里面这样哈，这里出来，这里是这个坐骨神经丛，然后一直往下走。这条神经对身体的影响非常的大哈。那我们一般来说，腰痛臀部痛哈，然后这个大腿一直到脚痛，基本上都是因为这个坐骨神经被压迫。被压迫是被这边有这个肌肉，我们现在看不到这块肌肉啊，这是大臀肌。其实它是因为这里面有一个那个中文叫梨状肌哈，那英文是 piriformis 这条筋，它从大转子接到接着肩椎这里，这样直接横压过来。这块肌肉很重要，就是那个梨状肌哈。那我们一般来说，如果把梨状肌它压迫住这个坐骨神经嘛，我们把它按松了以后，它就会可以放松，然后这个压迫感没有这么强的话，让它那个神经传感一直下来，那你的那个腿痛就会缓解很多哈。所以其实一般来说，我们说坐骨神经痛的话，基本上都是因为梨状肌压迫它引起的。Okay. So you have the pain here, this side? It usually starts here and on the side, or on the side. Sometimes almost on the side, but right in this area, then goes down my whole leg to my foot. Okay. That's some pressure, compression, or something. Okay. So this is the medical massage, maybe a little painful. Okay. Okay. So if the pressure is too much, let me know. 那我们先沿着它的那个肩椎哈，沿着肩椎先做。这个地方就是那个梨状肌的位置。这是有一块骨头。不是按在骨头上，是按在骨头边沿。这个骨头，我们沿着这个骨头边上。The pressure is okay. 那手压到那里，等一下它就会麻，打开了。对，你再等起来，手都麻了。It's hurt? Only a little. A little. You're getting the right area. That's where it's bothering me. 你来，你来。可以啊。今天风很大。Now we just along the sacrum, the shape. Sacral Yeah, iliac or something, sacrum. Because they have a lot of muscle insertion to the sacrum, so we just massage on the tendon of the sacrum. Relax. It's hurt, yeah? A little bit in that last area where you were, So here is the great trochanter. So we just massage on the muscle here that relate to the sacrum. Yeah.
How's the pressure here? Okay.露露，你有帮他按吗？你平时？帮他按了，已经效果不太好的。你过来，你看看这里，这个筋，现在大转子接的，然后这边是肩椎嘛，肩椎的型，这边大转子，它这一块，你看，它这里按下去，你看这个肌肉是鼓起来的，对，这个地方是要按的。对，所以你按的时候，我是先沿着这个肩椎的型斜插进去，你看，这样。先斜插它这一段，它这个地方就是刚才我们讲的这个地方哈，就是这一段了，沿着肩椎啊，先把这几个那个神经先按了以后我们再按中间这一段，那这个就是梨状肌，那刚才是沿着这个嘛，先按了肩椎，然后中间这里就是大块的，所以这个就是梨状肌，你看这个骨。但梨状肌它是在大臀肌的下面，所以要用点力，对，这个地方要有点力下去。It's okay. You're good at getting the areas that are giving me a problem. That's. 这个外面这里也是那个 TFL， 就是在大转子跟胯骨之间，不是跟肩椎哈，跟胯骨之间这一段嘛，它就引起它外侧的痛嘛，所以这一段也要按，就是我们原来说这个大 V 再拐出来这一段。你刚才是这样转，然后再往下，这个就是对外侧痛。Is that too much? No. It's okay still. 你看，其实有时候我们用大拇指，你就可以感觉到它这里硬硬的这一块哈，你看这块肌肉。那这个是中间是第二道，刚才是沿着肩椎走一道，中间一道，然后还有一道就是沿着这个大转子，就是再走一道。大转子旁边这里要轻一点啊，它有时候会碰到骨头。你看像这些筋都很明显，这个弹，你看我弹起来。它这个筋哦，这么粗哦，它这么紧，它也不是一次就可以按满的，但是会舒缓很多，会松很多。你回去你就是大概就是，你看这个肩椎旁边嘛，然后在中间走一道出来，然后再大转子。我现在讲八髎穴哈，这八髎非常的重要哈，对整个人体来说，我们膀胱就是那个腹部啊，妇科疾病啊，还有男性的那些什么前列腺呐、什么生殖器这些毛病呐、这个八髎穴都很有帮助哈。它最近我们拿来做那个尿频的那个做得非常好哈，就是对于妇科尿频还有那个尿失禁啊，就是有我们最近有做2个案例，一个是那个老太太71岁，她有尿频已经有10几年了，每天晚上要起4到5趟，哦，一般1-2个钟头就起一次。那
那这个已经这么多年都没有好过，我们是上个月帮他做的，做第一次还没有什么效果，因为第一次我是给他做全身的，也没有说特别去处理那里，就想全身调理一下嘛。后来第2个星期的时候，因为他来说，哎，好像效果没有什么哎，没什么特别感觉哈。后来就帮他重点做了臀部肩椎这里，哦，他那个效果马上出来，当天晚上回去他就一夜就不用起床，到第2天早上。他说：“哎，我醒来我还不急，还尿不急哦。然后，哎，连续2、3天都是不用上厕所，但是3天以后他又回来了，就是因为我们只帮他做了，其实做这个臀部再怎么说做也是才做几分钟，最多10多分钟，再怎么重点做1个钟头下来，你不可能1个钟头在这个臀部做来做去的哈，所以那大概也就是10来分钟，所以他竟然可以好2、3天，然后到下个星期天又来做。”哎，做了又好，但是那个星期天星期6的做完了以后，他星期天正好就车祸他就撞伤了那个肋骨啊什么，就不能躺，就不能按摩嘛，所以就连续2周都没有帮他按。但是这个按摩效果还是出来了，即使是我们没有帮他做，后来我是送了一个红豆袋给他，他也用红豆袋来垫着睡觉，哎，结果他就是一直2个多星期都不需要洗耶。每天都是睡到天亮，然后可以起床了以后还不想去上厕所。什么叫红豆袋？哎，我们这里有红豆袋，那个就红豆袋嘛，对，这个里面装的是红豆，红豆它有去湿利水的、利尿的那个效果哈。没有吃也有效果。就是拿来垫，从那个腰部一直垫到这个臀部这里哈，那它是有去湿利水的那功能。要中国红豆啊，不是美国红豆。美国红豆它只有蛋白质，没有药用效果。要我们的那亚洲红豆啊，日本店或者是越南店买的那种圆圆的红色的红豆，圆的就有点像绿豆，但是它是红色的那种。小小的是不是？也不是很小就是圆颗的那个。我记得有些豆子很大。对，你摸一下，不是你摸大一下，这个比较是中小等的。它也不是那个赤小豆特别小，它不是赤小豆，就是一般的红豆，就叫做红豆，它不叫赤小豆。那个，所以那个吴妈后来她为了试验，她说到底是红豆袋的效果还是李老师按摩的效果？她有2天她就试着不用红豆袋，哎，结果她也不用上厕所，她也是一直到天亮。所以她就是讲说，其实到后面她不需要红豆袋，她也可以保持这个效果，这个效果不错。那我另外一个呢，是我先生他们老板的那个太太，她那个尿失禁也非常严重，她晚上倒是不用上厕所，她晚上大概1次，可是她白天很要紧，她随时都要去上厕所。她去欧洲旅行，她说我才惨了，在欧洲的时候，每一个 block 我走每一栋建筑我都去找厕所，没办法所以她每天要带着那个尿片很痛苦。后来我帮她做了1次，那天上个星期5嘛，帮她做了1次。也就15分钟嘛，因为他先生来做，我就顺便帮他做的。15分钟做完以后，后来第二天星期1的时候打电话给他，在访问的时候，效果就出来了。他就是感觉他的控制力很强了，就是说可以控制住那个尿液，就不会说老是想上厕所哈这样。然后还有他自己感觉，他说他的那个就是。那个尿道那些地方，就是说没有那么湿漉漉的，他以前都感觉湿淋淋的哈，他现在感觉干爽啊，这样就是对妇科疾病啊还是很有帮助，所以他星期3他又跑来他说效果太大了，他又跑来找我再做1次，那我们就上次只做1次嘛，星期3再做1次就2次，那后续到时候我们再继续追踪但是这个拔疗穴真的非常有效哈，在哪里来拔疗穴？现在就在讲这个拔疗。在这个中间脊椎，这个你看脊梁骨一直从这边下来，一直到这个尾椎这里哈，尾椎旁边这里我们用手摸一下，这有几个洞，就是刚才我们讲的那个哈，4个洞，对，一边上你看这整条脊椎嘛，你这样比下来，然后旁边这个地方有个洞的，有4个洞的地方，那个地方就是我们要按的地方，像它这个你看，它这个中间是。椎体嘛，哈，这条是椎体，它就在旁边。如果你不懂，你过来摸一下也可以。摸摸看。你看，它这里一个洞一个洞，你看。可以摸到。可以。真的有这每个人都一样的，你看，对，每个人都有的。它那个
神经就我怎么从那里。没有啊？你有，我刚才摸了都摸不到。有。不过你那比较肉多，所以没有那么明显。那洞比较没肉。你看像他这个比较清楚，像我先生那个也很清楚，一摸上去就一个洞一个洞的。那像他这种拔疗的地方呢，如果你们不太确定，可以像他这么瘦啊，我们是可以用手来找位置。你看像这样找到了以后，你就这样揉也可以。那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我们用手肘尖的话轻轻的挑，哎，轻轻的挑。像这个地方，其实感觉这个说很薄，它没有什么肌肉，可是我们还是可以挑出来那个筋，非常的明显哈。这样挑吧，其实露露你上来挑一下，这个要学会，轻轻的挑。我腿特别怕。沿着这个，你看，其实它很清楚，你不用压，像这个位置的话，不要压全身的力道进去哈，轻轻的挑，轻轻的挑起来就好了，挑到它那个那个。还是找得到的，找到。对。So Lulu is better, right? No. I can feel it. No, I can tell the difference. 他会有感觉到的，连专家跟普通人都是不一样。 It's okay, but not as good as. 像它，你看这个筋非常的明显，咕噜咕噜咕噜的。这个拔疗这个地方，它其实不会怎么会痛，基本上我们按在那个筋上，你看我没有用力哈，我没有用身体力道，我只是动一下手，你看，哎，但是可以按到它的筋。你所谓的筋不是神经啊？哦，那个是 tendon， 但是实际上它从那个洞里面，我们看一下哈，那个它是也有细小的神经出来，还是可以。我们按神经其实只是说压迫它、刺激它，就像那个 acupuncture 针灸一样，刺激到它，然后让它产生那个麻或者是那种放电的感觉。对，如果是按得好的话，它是一样的，跟那个针灸一样，是有那种放电的感觉哈。就是你压在那个神经上面的话，哎，它有，所以为什么有时候我们帮人按的时候，他们会感觉说，一股那个热流啊，呼啦就下去了，它是传感下去嘛，整个神经你压的正确的位置啊，压得好的话，它就会有这种感觉。那这个是拔疗。中间这个椎体这里，下面最后尾椎那个弯曲那里有个洞出来的，就上面这个椎体那里啊，它还是有神经丛出来，那个地方还可以按，所以我们可以按一下它的尾椎这里。那像它大腿外侧还有痛的话，我们除了按大转子旁边哈，其实这个边上。侧面的肌肉哈，这个 IT band 呢，我们也可以帮它按一下，舒缓一下。这里重点就是刚才我们讲的梨状肌，还是要把它再反复的按一下，它这里还是比较硬。整条腿这个多久的话是看你有多少时间，你要帮别人按多久？像露露你要按1个小时也可以按15分钟也可以按。如果15分钟的话，你重点刚才我们讲的话，就是沿着它的肩椎边上这一条按，然后中间，然后大转子这一条按完了赶快拔疗帮它按一按。这个外侧这里，它因为外侧痛，外侧这里也按一下，那大概15分钟就 OK 了。如果你有时间多1个钟头，你就仔细反复复按完了往下按了，等会又回头再按再反复，就是其实我们按摩没有讲说规定多少时间哈。是按到全身发热就有效。那也是，但是你要按对位置、按对筋的话，那个效果更好啊。其实
所有的肌肉，我们只要这样揉一揉，它都会发热啊、对，所以为什么说拉筋拍打也很好？我们有讲哈，它拉筋拍打，你看像这种敲打式啊哈，敲打式，如果你不太清楚说，哎，该怎么按怎么打。怎么哪条筋我搞不清楚，你就给他捶呀、像这个的话，为什么刚才金老师也在讲说，我们撞墙撞树都有用。其实撞墙撞树的时候，我们重点不是在哪一根筋或者哪一根神经，整个的打通，就是整个的撞击，然后让它打通你所有的经络这样嘛。但是撞墙撞树的话，你们初学还是先轻一点，慢慢自己去适应，慢慢去碰撞。你碰撞的好的话，就自己慢慢控制那个力道哈，然后把它弄好。像这个撞墙撞树真的非常有效。我说我妹妹，她根本就没有学任何按摩啊什么，我们都在为她着急啊，因为我跟我哥都有学按摩嘛哈。那她在澳洲什么都不懂，我们就是上次她国庆节回中国嘛，我就打电话给她，我说哎，那你回到中国去找按摩师按一下哈，那中国的按摩师也便宜嘛，你去找人按一下。哎，她说我都好了，她原来脖子痛，肩膀手抬不起来这样。就是全身难受嘛，晚上还要起夜什么，就是很多的毛病。结果就是因为撞树，我们介绍给他，叫他学按摩，他觉得太麻烦，他就去撞树，撞。结果他什么毛病都撞没了，他说好睡得要命，然后什么脖子痛没了，肩膀手随便举，就是每天撞啊。他们家门口那他家那个院子，不光撞背，就是侧面也撞，背也撞，就是他。就是整个哪里痛撞？对，而且他的同事很多，他在超市工作嘛，他的同事很多人也是很多毛病，那个手啊、脖子啊、那个肩膀啊，他一教人家一撞了也好，他们在超市里面就直接撞墙哎，他们没有树撞啊，他们就撞墙。但是我们这边的墙不要乱撞哈，我们这边木头的，等我那个就撞个窟窿了，说你老师教的，麻烦了。那个撞树你们自己看天晴啊，很好啊，就是那个天气就去撞一撞，轻轻的撞前，慢慢再加力道，哦，然后你越撞会越有心得，该怎么个力道那个。就拿捏的正确。对，就是不要一开始就拿自己的骨头拼命的去撞，一开始是找那最厚的肉啊，那个像臀部啊，或者是那个背部厚的地方，嘣这样去撞，啊。你不要那个最瘦的地方、骨头的地方，就先去撞，那行。像它这个地方撞完了以后，我们还有它，因为它会放射性的会往上走哈，往上走，那腰也会有一点问题。像这个我们也帮他把腰，他的胯骨在这里哈，胯骨，在胯骨旁边这里我们也帮他做一下。这个肩椎跟这个胯骨之间，这个最上面这里哈，它那个中臀肌在这里接入，所以这个位置也帮它按一下，它对那个腿痛啊也是有帮助，就是上面一点，最上面的胯骨的边上，然后跟这个交接的地方。其实反过来也可以按，你can you turn over and face up？OK？ 反过来的话，我们也可以。胯骨，我们要先找到它的胯骨，这胯骨的地方不能按哈，胯骨，然后这个大转子在这底下，中间这一段还要帮它按，这段是影响它整条侧面的腿啊，所以我们先找到胯骨，这个大转子，那中间这个就是那个 TFL 的那个肌肉。这里可以帮按一下 ，OK？ 好。这个不是属膝沟啊，属膝沟在这儿，那我们是在外面这
这个大转子跟胯骨之间哈，因为熟悉沟那个地方太多淋巴，也比较敏感嘛，所以我们一般不按那里，我们按的是这个外侧这个地方哈。其实它反过来，刚才在那个俯卧的时候，就是这个边上，但是不是很好按，所以反过来再帮他加强一下这个位置。淋巴多的地方就不太适合拍打，对不对？从西医来讲的话是不应该，但是在中医里面我们没有淋巴这种讲法，哦，它都可以。这个地方就淋巴很多。对对啊，但是西医的那个禁忌了，一般按摩我们是不允许按那种地方的，像那个韦中穴啊，那个西式按摩也轻轻带过，就是轻轻的按过可以，他不允许你说这么重的这样按，他是怕淋巴发炎啊什么之类的。但是中式按摩我们只讲经络穴位啊，那个淋巴我们不讲，所以就没关系。它只要不发炎不肿大的话都可以。如果它已经发炎了、肿大、已经发热、肿起来了，那个就不要，就是要休息嘛，不要弄它。像它这个筋很粗，露露你上来看，这个。它就是接这个大转子跟这边的时候嘛，你看还有这个上面的也是，这里可以帮它按进去。变嘛，会麻啊，会痛。那我们现在是帮它松，松的主要其实是松那个梨状肌了。然后呢，还有这个旁边的这块胯骨和大转子之间这个 TFL 这块肌肉，然后整个沿着那个肩椎旁边的那个。一般来说，我们的肌肉哈，在跟骨头接入的地方啊，它都会有一些那个叫筋，我们中文叫筋哈，英文它是 tendon， 那个接入的地方啊，它都会有那个筋是比较圆，比较有弹性，怎么说？比较缩小，像一块肌肉，我们一般是这样，一块肌肉中间是大的，慢慢它就缩就缩小了，然后到越来越圆滚，然后变小，就插到那个骨头上面，它是接入骨头这样哈。所以我们其实按的时候呢，如果是按这个筋，就是接入骨头这个地方呢，那个是事半功倍，就是说它因为弹性最大嘛，那个地方嘛，而且是最容易发生病变啊，或者紧绷啊，是这种。如果是肌肉的中间部分，像我们这一个大块肌肉哈，像这一大块我们这个二头肌哈。这个二头肌在这里，那个中间这一大块肉其实是没有什么，我们按呢只是按舒服，它的重点是哪里呢？是接着它这个接入，你看接的这个关节哈，接的这个肘尖这里的筋，大家摸一下，这块筋是有弹性的哈，然后接上面也是，它接到肩关节哈，接到这个肩峰这个肩关节这种地方，它这个地方也是有感觉有咕噜咕噜的筋，这种地方，一个是 insertion， 一个是 origin。我们怎么分呢？就是它 insertion 的地方，就是可以比较容易活动的地方，你可以动的地方叫 insertion 的地方。一般原始的位置的就是不怎么动的，另外一边，因为一块肌肉它接到骨头接两边嘛哈，跟骨头连接的。那另外一边不怎么动的那个地方，那 origin 啊，那我们像这块肌肉。这个地方是可以活动嘛？这边，那这边就是 insertion 啊，这边 origin。那像我们按摩的时候呢，我们基本上就是按在那个 insertion 或者 origin 的地方就可以了，就是这个筋的部位。我们不是按这一大块肌肉，像这一块肌肉也是，你看像这一块肌肉，它有接这边，有接这边的骨头啊，它是这样接哈。那我们按的时候，其实基本上要不就是按这个跟骨头的交接点。要不就按这边的跟骨头的交接点，这个地方的那个 tendon 是比较敏感，然后它比较有弹性。我们按起来松筋的时候啊，我们讲松筋，中国人讲松筋疗法，松筋就是松这里的筋，那个筋都是指在骨头边上的。那中间这一大片肌肉呢，
那就是美式按摩里面我们用的就是肌肉疗法哈，就是按上去让你很舒服很舒坦。但是呢，它的效果就是它的那个松筋的效果是比较差一点。可是它对那个失眠啊，或者是那种精神紧张啊，还有一些那种肌肉的那种质感啊什么之类的，它那个就是还是有帮助的。我们一般按摩按这里，像大块肌肉啊，用这种按法也还可以啊。老师，我怎么？